老师一看到这个，就像医生一样，看到你有什么样子的症状，就会对你的病去做诊断。那这个不会，十一题不会，老师就可以下一个推论，就是你回家没有把它念熟。我不会说你回家没念，因为对你来说不公平。你回家一定会有念，只是念多念少，有熟不熟而已。来看一下十一题，加入酸性的溶液，哪一种物质会增加？加入酸性的溶液是不是会让这个氢离子的浓度是不是会增加？是，对不对？是。氢离子的浓度一旦增加了，整个左边反应物的量是不是就增加了？我再教你们一次哦，你四之二如果不会的话，证明是什么？有一些人很过分了，他第三章考的已经不错了，他就自以为很厉害、很了不起了，然后第四章就开始不读书了。哦，不说是谁，一定有这些，一定有这种人，自以为很 OK， 自以为很强的。我希望你不是这种人。来，这是很基本的一个式子，氢离子如果一增加，是不是会让左边变高，右边变低？对不对？氢离子的浓度增加嘛，所以你左边的量就增加。那一增加之后，是不是整个反应就想要往右边溜？那各酸根是什么颜色的？请回答我。黄色的。哦，各酸根是黄色的。如果你回答不出来，就是你回家没念啊。这跟老师上课讲的一模一样，都没有考你不会的哦，会考你上次上课讲过，就代表你已经要会哦。那如果你注意看，各酸根变得越来越多颗的时候，这里本来只有一颗嘛。对不对？右边变几颗？右边 是变两颗？那你注意看我这个调色盘，我如果黄色越来越黄，越来越黄，它就会变什么颜色？橘色。这边橘色，所以这边是柳橙色嘛？是。对不对？所以反应往右边跑，这里二铬酸根、重铬酸根就是什么颜色？橙色。橙色嘛。好啦，所以嘞。应该是什么东西变多？二铬酸根变多变橘红色，这样了解了吗？了解。这是老师上课讲过一模一样的。我跟你讲，以后这种题目再出现，我就直接叫你回去看，哦，不然就下课老师这边看影片。哦，那老师上课讲过一模一样的啊，讲过了就一定要会，知不知道？知道。这样子你月考才有办法考高分嘛？十一到十五有没有？十六到二十，十八、十九，来看十八，十八看一下是不是老师上课讲一模一样的？哦，我现在都可以再教你，都没问题的。你要会啊，我多讲几次我无所谓，我变得更熟啦、啊。可是你呢？我每一次讲完之后，我跟你讲，下一次还是会有人问这种题目。所以各位要加油，要努力啊！来，溴加水变成溴离子加氢离子，还有次溴酸。溴什么颜色？啊？红色。有些人回答得出来，有些人根本回答不出来。这个什么颜色？溴离子。无色。这个呢？次溴酸呢？无色。好，我今天加入了氢氧化钠。哎，这个怎么还不会呢？氢氧化钠强碱，它会放出钠离子，还有氢氧根啊。那氢氧根会跟谁结合啊？氢氧根会去欺负谁？会去欺负它？为什么？氢氧根会去欺负氢离子，因为它跟氢离子两个人加起来就会变成什么？水。变成水啊？是变成水？是。变成水，那它就会让氢离子的浓度怎么样？降低嘛。那一降低之后，整个反应就变成左高右低啊？是变成这样子？是。变成左高右低的时候，这整个反应就会趋向哪边？是不是就会往右边滑动？是不是？是。那往右边滑动的话，怎么样？往右边滑动，溴的量就会变少，水的量变少，溴离子变多，氢离子变多，次溴酸变多嘛？那我问你哦，氢离子被减少的程度，跟它后来增加的程度，那它最后两个加起来到底是增加还是变少啊？我跟你讲，它会变少，它会变少，为什么？因为酸碱反应的速度超级快，酸碱反应的速度超级快，会让它变得超级少。这样听得懂不懂？双眼皮做好哦。你趴着就会想要睡觉，你一睡着你就听不懂，你听不懂你就会考不好，你考不好你就懒得念，懒得念就听不懂，听不懂就考不好，就这样恶性循环。然后这颗就海聊聊，归拢乱一样，知道吗？知道。好，这样听得了不了解？这样听得了不了解？了解。
所以来我问你，所以在这题里面谁会减少？啊，十八题里面谁会减少？溴跟氢离子嘛，大家就选 C 啊。十六到二十还有没有？十九。十九，平衡状态。粒子不会发生碰撞，所以应该是停止的。错，动平衡的嘛。你把笔记翻开来，四之二平衡的条件，跟我一起念平衡的条件那边。所有人打开笔记，五秒之内，再不打开，大家就开始抄，大家就开始抄四之二。四之二平衡的条件，跟我一起念。第二个，预备起。平衡时所有物质的浓浓度均不再改变。第三个，预备器。第四个，巨观的预备器。反应物不再减少，生成物不再增加。对还错？错。错，微观的才对。帮我念。好，动态平衡。我们来看十九题。十九题说，所以反应是停止的，对吗？错嘛，应该是什么？动态平衡。B 无需可逆反应也可以达平衡，这样这个第一点违背了、啊。第一点说什么？正反应速率要等于逆反应速率，对吧？所以没有逆反应根本就不对啊！没有逆反应它就是一路往右啊，知道吗？知道。哎、欸，注意看哦，正反应往右，逆反应往左。如果没有逆反应，它就是一路往右，它会平衡吗？不会。不会吗？好，再来。那你帮我看一下，不止化学反应能达到平衡，物理反应也可以达到平衡，对不对？对嘛？什么叫物理变化？水的蒸发可不可以平衡？可以嘛？猪达到平衡的时候，正逆反应均不减慢，讲均不断减慢，有这回事吗？有这回事吗？没有，不变嘛？正反应速率要等于逆反应速率嘛？怎么可能会变快或变慢？那乱讲的嘛？十六到二十有没有问题？二一到二五。二六到三十，都没有哦。三一，一未饱和状态之下会有什么样的结果？欸，什么叫做未饱和？各位同学，什么叫做未饱和？还可以再溶解。还可以再溶解，很好。未饱和就是还可以再溶解嘛。那你注意看哦 ，KNO3。溶解成 K 正加上 NO3， 上面这一根，上面这一根用红色的画起来，上面这一根代表是一直溶解嘛，溶解的速率嘛，是不是？是。那下面呢？下面这一根如果叫蓝色的话，这根蓝色的叫什么？这根蓝色的叫做沉淀析出。这根蓝色的叫做沉淀析出。了解吗？了解。那还未饱和？什么叫做未饱和？你告诉我什么叫做未饱和？如果今天我的条件叫做未饱和，未饱和下面一数啊，未饱和就是什么？反应一路往右嘛，是不是？是。对吗？一路往右的话怎么样？你的溶解的速率就会大于沉淀析出的速率。才会往右嘛，是不是？是，就这样子啊，了解吗？国粮，国之栋梁，国家之栋梁，知道吗？知道啊、哦，不要变成国家之蛀虫啊！啊、哦，要当国家之栋梁。好，来，还有没有？三十一，干嘛？啊？二一，二一哦，你都在困了。好，来看一下二一。某可逆反应当中，其正反应为放热反应，超重点。你看到这两个字，你眼睛就要亮。如果在加温会怎么移动？哎，热沙特列原理啊，热沙特列原理啊，怎么移动？啊，往逆反应移动啊？为什么？吸热叫做 delta H 大于零，吸热的时候会有打断键，对不对？那升温度上升，温度下降，不知道。delta H 小于零叫做放热，放热反应你会常常会看到化学键的生成，生成键。那这个时候也会有温度上升，温度下降。那我问你，正正得正，正负得负，负正得负，负负得正，
就这样啊。那这个题目能在哪里？这个题目能在这边啊，放热反应，温度上升，往左啊，往逆反应移动啊。没念熟啊。哎，我平常我是不喜欢，我懒得骂学生，我不喜欢骂学生的，因为我觉得有时候可能老师有情绪的时候会讲错话，就那个学生可能一辈子就会不爽那个老师。啊，像我有一个老师，就是我没跟你讲过，好像没有。那个老师，我们那时候有所谓的加强班，就是全校前50名的留下来念书，然后冲刺。然后那时候我就在那个其中，我是那50个其中一个。然后有一个老师就有一天走到我前面来，然后看我在那念书，我就很紧张，不知道他要干嘛，就一直看一直看。然后就说：“同学啊，我从一个人翻书就可以知道他到底会念书还是不会念书的、啊。像这个同学这样翻书，他是不会念书的。靠腰的，你背后来考台中一中啊，对不对？”那我这样子跟学生讲话的、啊，那个学生这个同学这样子一看就知道是不会念书。哎、欸，我说考到台中一中、欸，哎，对不对？对啊，那时候快中午了，要靠腰要准备吃饭啊，对不对？怎么可以这样子讲学生呢？所以我不太喜欢骂学生嘛。那、啊、你们录下来，录下来又怎样？来告我啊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不怕被你告。哦，我说你要好好念书啊！我不喜欢每一节课来这边就是在那边念你，没有意义嘛，浪费时间，浪费你的时间，浪费我的时间，浪费大家的时间，多讲几题不是比较好吗？是。哦，二六到三十有没有问题？三十一、三十二、增加温度，你帮我看一下，这个是生成化学键还是打断化学键？本来两个人是分开的 ，N2 加 O2， 后来变成二个人，两个 NO2。生成化学键，好，生成化学键在这边叫做放热，然后它是干嘛 ？A 就是增高温度的，所以呢，放热增高温度，温度所以反应往左边跑，反应往左边，反应往左边跑的话，应该是逆反应速度增快。然后呢，自己答案选 B 才对，32答案选答案选 B， 对，逆反应变快。哎、欸，抱歉，还是一样选 C 哦。正反应、逆反应都会变快，因为温度升高了。但是逆反应会大于正反应，所以反应会往左边跑。还是选 C 没有错，两个反应速率都会增加，因为温度提高了。可是反应会往左边跑。32题有没有问题？第二题，缩小体积，体积缩小了、啊，回家没念书哦。啊，体积缩小了，你以为往那个什么系数和小的地方移动是不是？不是啊，老师不是讲过了吗？系数和相等的时候，体积跟压力不会影响它、啊，是不是？是。那体积缩小的时候不影响，所以丙没错嘛。那甲跟乙呢？甲跟乙呢？体积缩小的时候压力变大，那里面的粒子不会变得更快吗？会不会？会吧。对啊，甲乙丙啊，上课都讲过了，为什么不会呢？来下一张，赶快，今天至少把考卷检讨完。你看，每一节课至少加起来大概都要花20分钟骂人，烦死了。51+1，1到5，第二题。第二题念题目，全班一起念，预备，起。用铝箔包的竹块干裂后呈现看到的白点，如图所示，这是白点无法点燃，是温的白点。好听。白烟的成分告诉我。在不念书嘛？啊，你进来出来看吧。白烟的成分是什么？啊！全班一起念，全班一起念。第一个是什么？第二个。第三个。第四个。哪三个是可燃的？第一个。第二个。第三个。所以只有一个是不可燃的，叫做。在这里啊，无法点燃啊，白烟无法点燃，关键字啊，
谢谢。